弟子们，这些个人的舞蹈的你们都看了，但是你们没有看过蜻蜓点水。前面那个游泳池你们看到没有？是。在这100-200米远嘛，就在那个地方啊，会马上来一群飞鸟，他们将会飞到那个池中，一站在到水面上，马上一跳就蹬起来，跳到空中互相穿梭，这叫做神鸟点水。然后可是那个鸟它沾水，它还能飞得起来，不在那里头吧？那你怎么栽进去了？他们保护在一点，你们放心了。现在你们看有没有药？没有，好，没有你们好生看到，等一会儿马上就来了。是。爸爸，如果说你们要怀疑他不来，或者说他在境界里头要安适的话，敢这么来跟你们说，如果这一瓶药不来，不在我游泳池的水面上跳舞，那么我说的话就叫戏子戏讲。那么如果他们来了，我就是真正代表四方祖父的第30位。那么其他诽谤的一切法王正在这个大法师，他们不是妖人的话，就是骗子。是。好，你们大家等着看看，马上很快他们就会到了，并且会突然群天之间天神降雨，活到一起伴舞，这些妖不会打走。来证明是。好，刚和手是。你们现在看到了吗？来了吗？现在可多了。不要大声的闹哈，小声的说。谢。不要闹，马上将会有倾盆暴雨跌开下来。秒秒钟掉下来。太阳。这个没有那么领袖，他们集体的表演。太神了，这个不是神呀，他已经参与了我们这里。好了，非常好啊！大家不要说话，要看就看。这是什么音乐？应该大家能看到这样神奇的舞蹈。这并不是我有什么本事造型能让飞鸟天神降雨伴舞。而是大家的巧合。对于我来说，无非就是一个惭愧者，只有惭愧为师的心。当然，这也是如来正法的体现。